看似是小猫救了他一命，其实是他的善良救了自己一命。起因是烤鱼店老板在店门口宰杀活鱼，看到流浪猫过来，随手拿鱼杂去喂。就是这投喂小猫的2秒，一个超大的花盆从天而降，砸在了他工作的地方。肉眼可见，装鱼的盆子都被砸歪了。很难想象，要是一个人站在下面，会受多重的伤。了解后才知道，花盆是员工在上面修灯时不小心碰落的，而老板也打算收留这只小猫。一是收养它，二是我打算在旁边修一个简易的这种猫舍，多收养点。真的应验了那句话：你只管善良，上天自有衡量。